的生活充满欢笑，所有一切是多么的美好。我应该是世界上拥有最多的女孩。看看这些海底宝藏，有谁能够将它完全收藏？也许你会想，是的，我拥有一切。我已拥有了美丽的容貌，我已拥有了无价之宝。想要证据吗？我有24个。但这些不是我的梦想。我想望去人类的世界，我盼望能与他一起共舞，漫步在沙滩上。那个叫什么？哦，脚。如果能拥有那双脚，我愿与他一起跳舞环船，坐在那条长长的十字路街，一起漫步，一起奔跑，坐在沙滩望着夕阳的默契。不知如何我才能够离开这海底，我的心愿有谁能够真的了解？若有一天能出水面，我愿用生命换的一切，不论付出多少代价，我也都愿。让他们解开我心中迷惑，不再犹豫也不怕，像花坠于绵长。我的希望，我的心愿，愿所有梦想都能成。